大的也有。他们回来。回来。1万哈。多少钱跟你这软件啊？所以说一般手机啊，这个在一般咱们因为容量不一样大，一般的手机像这种7、80。过去说，等我看一下。你看他年年。那不天，那能说的。手机不一样大嘛，是吧？这个比容量大一点的多一点，小一点的比小，它的方便点，各一个缺点。做点处理。是吧？刷子呀。那又不晓得了。